大家好，我是杨玛丽。前几天我邮回处的衣服呢，今天我妈妈他们收到了，在那个纸箱装呢，就是大嫂邮回处给大嫂娘家人，然后在袋里边装呢，就是我邮回处给我家里人。今天呢，妈妈他们收到衣服了，也是非常开心。现在妈妈在打开衣服，然后要拿过来分一人一点。里边的衣服呢，有的是大人，有的是小孩。我给我娘家人一人买了一套新衣服，然后剩下来呢都是粉丝网友给我邮过来的衣服，也有就是我们这里的福建邻居亲戚朋友他们不要的衣服，然后送给我，我留下来多了之后就邮回去到了我给我娘家人穿。这衣服呢我准备了快两年了，我一开始做自媒体呢就有粉丝给我送过来的衣服，大部分的粉丝送过来的衣服呢都是新衣服多，也有的穿过一两次，但是有的也没有穿过。去年年底呢，我已经准备好的要邮回去给我娘家人，但是那个时候是口罩问题，然后没办法邮回去。后来呢我又生孩子了，等我坐月子完之后呢，口罩还是没有好，然后等着等着就等到现在。我妈妈他们期待已久的衣服终于收到了，他们很开心，我也很开心。这样的衣服呢在中国这边有可能也没有人要了，或者你送给他们有可能他们会生气，但是我送回去给我娘家人，他们是很开心的。这样的衣服呢在老挝有时候也买不到这么漂亮的衣服。中国这边呢虽然说是旧衣服，但是大部分的人衣服都是很多，然后有的就穿一两次就不穿了，有的买回来放着放着就不想穿了。特别的就是小孩的衣服，小孩子本来就长得快，在中国北方这边呢有冬天秋天夏天，所以孩子的衣服小的时候穿一两次就过去了，再到明年就穿不了了，然后衣服都是很干净很漂亮。我的小孩呢也不少穿过别人的孩子的旧衣服，我收到了很多粉丝给我送过来的小朋友的衣服，我都留下来然后邮回去给我弟弟他们的小孩穿，然后大人的衣服呢我也留下来了很多，大部分呢都是粉丝送过来给我的。如果我自己在这里捡的话也捡不到这么多，我也是嫁到农村，在我们农村这里呢大部分的家庭条件都是一般般的，然后他们也没有这么多衣服要送给我，我也是通过做自媒体了之后呢才收到这么多衣服邮回去给我娘家人。从我做自媒体了之后呢，我和孩子也不少穿粉丝网友邮过来的衣服，在我们老挝那边不是没有衣服，也有衣服很多很多，大不过老挝那边的衣服肯定没有中国这边的质量好和中国这边的衣服漂亮。在老挝那边呢衣服比较要普遍一点，都是夏天多，冬天的话肯定没有中国这边的衣服好的，因为老挝那边的冬天不是很冷，然后衣服就是很薄的，没有中国这边厚。我弟弟他们跟我说想闯中国这边的马甲，就是冬天闯那种，然后去年年底我就给我三个弟弟一人买了一个马甲，然后我姐姐还有我弟弟媳妇他们说他们想要那种带裙子的，就是一套衣服然后带那个裙子，我也准备给他们买了一人一套，然后也有很多很多的就是粉丝他们邮过来给我，然后我也穿，我也给他们也分享了一点。从我们陕西这里邮快递到老挝呢时间就是10多天到20天就到了，快递费呢也不是很贵，我在这边邮回去呢快递费是80块钱的人民币，然后是21公斤的，走到了我那边之后呢去取快递还要付钱。我那个表弟去取的时候呢他们说1公斤的是8块的人民币，然后我给他们也打过去了200块钱的人民币。我给我娘家人买衣服呢我就花了有500-600，然后我花的钱呢总共就有700-800块钱的人民币。我娘家人收到这么多的衣服我真的很开心，再来中国3年了没有回过娘家，这呢是第一次我邮回
出衣服给他们穿，我看到他们开心和喜欢，我在这边也很开心了。700-800块钱买衣服的话，肯定买不到这么多衣服，真的很感谢粉丝你们对我的支持和帮助，邮过来衣服给我这么多，我才能邮过去给我娘家人穿。在这里穿衣服呢，胖一点的就是我大弟弟的媳妇，然后瘦一点的就是我三弟弟的媳妇。这一套衣服呢都是粉丝送的，不是我买啊，这衣服都是非常漂亮，都是很好看的衣服的。然后这两套呢也是都是粉丝送的，不是我买的，穿在身上也是很漂亮很舒服的。他们喜欢穿这种衣服带裙子，在老挝的话这样的衣服也有，不过不是很漂亮，漂亮一点的话就是很贵了。我从中国这边买回去给他们呢，就是不是很贵，也是很好看了。这个红衣服呢是我买的哦，然后这个黑丝我大弟弟穿呢，这个两套是我买的，他两个呢在这里试衣服也是有好几套的，我买的也没有几套，大部分的都是粉丝送的，我买的就有几个。我二姐呢刚才也在这里，不过二姐出地里了，二姐没有试衣服，我妈也给二姐也分了几套。我三弟弟媳妇穿这一套呢也是我买的，我买的都不是很贵，我买的就是40-50多一套衣服的。然后在这里呢我妈妈在给小孩子穿衣服，他们收到了很开心他们不穿也要试一下看看漂不漂亮。我三弟弟的小孩这个呢是我买的，买一人一个麻扎衣服，因为在老挝这样的衣服是没有的。之前我妈妈来中国看我的时候，我给我妈妈买了一个麻扎衣服，然后回到家他们都喜欢，所以这一次我就给弟弟和小孩他们都买一人一个麻扎的衣服。现在呢他们每个人都有好几套新衣服了，正常的话就是等过年再买一人一套新衣服，我又回去呢分他们一个人有5-6套衣服，他们都很开心。这衣服呢都是粉丝送的，不是我买，他们都是很喜欢。今天呢视频就分享到这了，谢谢大家点赞和关注，下次我们再见啦，拜拜。